如果你有机会能够积极咁影响一个生命，你会抓紧机会吗？定系让机会流走呢？唔同寻常嘅机会每日都会有，但系机会嚟到嘅时候，你就要果断行动啦。喺1992年欧洲嘅铁幕倒台之后，基督复临安息日会面临一个划时代嘅机遇。前苏联同华约组织国家曾经对教会实行封锁，而家突然为福音敞开咗大门。好庆幸，本会喺俄罗斯举办咗250场系列报道会，其中一场系由马可芬尼牧师主讲嘅，仲系喺克里姆林宫里边举办。呢个系苏联嘅权力中心啊，佢哋系倡导无神论主义嘅统治政权啊。第二年，本会租用咗奥林匹克体育馆，开办咗5个星期嘅报道会，主讲人仍然系马可芬尼牧师。作工嘅果效振奋人心，前苏联国家嘅复临信徒人数从35000升高到85000，仅仅用咗柏林围墙开始倒塌之后嘅短短3年。在信仰的领域里面，全福音机会随时可以让你遇到，你要见机行事。全球总会为此专门设立了一个不同寻常机遇捐，让这些稍纵即逝的报道机会可以好好利用，让更多人因此得救。按照综合奉献计划分配资金的方式，有50%-60%的奉献承诺是将会用于支持地方教会，20%-30%是将会用于开展区会的报道项目，剩下的20%将会用在全球开展报道工作，包括不同寻常机遇捐。你都可以在惯常的奉献之外直接向这个项目捐款，只要在奉献袋上面清楚注明不同寻常机遇捐就可以了。你也可以登录 adventistmission.org 那里捐款，记得选择不同寻常机遇捐这个项目。让我们抓紧每个机会，积极奉献，促进圣工的开展，静候上帝施行祂的大能。让我们永远将上帝放在第一位。